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诚意拍矮板子的戏，群演不敢使劲，看张丰毅的做法，不愧是老戏骨。那天我们正在拍摄诚意矮板子的戏份，本来以为这个戏挺简单的。结果一群群演把原本简单的戏份复杂化了。诚意在那里躺着等待挨打，而群演们却打起了太极，板子落下时软绵绵的，看得人十分着急。此时站在一旁的张丰毅再也看不下去了，他二话不说，直接上前抢过群演手里的板子。大伙还没来得及反应，就听他的一声脆响，张丰毅这一巴掌可不轻，直接照着诚意的屁股就拍了下去。这一下不仅现场的人被吓了一跳，就连电视前的观众也惊了一下。然而当板子返还到群演手中时，新的问题就出现了，群演们仍然不敢用力，导致打出的效果仍然不尽如人意。看着张丰毅直摇头的模样，大家忍不住吐槽说，这也太假了吧。他随后再次拿过板子，开始详细的讲解打板子的要领。老戏骨的厉害之处在于，他们自身演技超群，还能随时指出问题，手把手的教人。这哪是在拍戏，简直是在开演技培训班啊！难怪大家都说和老戏骨合作，每天都能学到新东西。别的可能早就让他不耐烦，但张丰毅不是，他耐心的示范，一次又一次的讲解。看来想要拍出好戏，不仅需要好演员，还需要像张丰毅这样的老戏骨的坐镇。他们不仅能保证自身的表演质量，还能带动整个剧组的氛围。他们的演技真的是让人哭笑不得。诚意这个年轻人真的很努力，为了让表演更真实，他真的豁出去了。你听听他对群演说什么：兄弟们，别害怕，真打也没关系，用力打。这话说的那叫一个慷慨激昂。可惜这群演的表演并没有达到预期的效果。你瞧瞧那些演员的表演，手上的板子似乎比羽毛还轻，轻飘飘的落下去。更搞笑的是，有一个群演的站姿简直出乎意料。你知道吗？这位老兄一条腿弯着，另一条腿直着，活像踩着弹簧一样。每次抬起板子往下放，他的腿就会跟着颤抖。这群演员是怎么想的呢？诚意都说可以用力了，但他们还是不敢。是担心会伤到诚意吗？还是担心自己用力过度会露出破绽？总之，这场面让人看了直着急。在剧组里，这种情况很常见。新人因为害怕放不开，演得很尴尬，老戏骨看了也没法接受，于是戏没拍成，自己反而成了表情包。你知道吗？本来是要拍朱棣挨板子的戏码，可惜却演变成了群演的尴尬日常。然而话又说回来，这群演也是挺辛苦的。他们不仅要把握好力度，避免伤到演员，还得表现出恰到好处的样子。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做这项工作，但这种犹豫不决的态度确实影响了整个戏的效果。好在有像张丰毅这样的老戏骨在场，他实在看不下去了，才做了一些精彩的操作。《山河月明》这部剧挺有意思的，其中有一段剧情是，咱们的朱棣皇子一时糊涂，偷偷跑去当兵了。你看这事闹的，皇子爷不在皇宫中享福，非得去吃苦，好了吧？结果竟然被徐达给撞了个正着。按理说吧，皇子犯错，徐达应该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过去了。可你们是不知道，这徐达那可是出了名的刚正不阿。徐达竟然就这么没有任何征兆的判了朱棣40大板。你们想想，这可是皇子啊，说打就打，徐达这胆子也特大了点。这下有意思了。所以呢，这场戏是很重要的，观众的看得真实，感受到朱棣的痛苦。
你要让观众相信这个平时高高在上的皇子也会有挨打受罚的时候。这部电视剧不仅仅是在描绘朱棣的经历，而是将徐达刻画成一个铁面无私的形象。现在你们应该能明白为什么张丰毅对自己的表演那么严格要求了吧？老戏骨就是老戏骨，他们的严厉容不得一点假。因为他知道这场戏的分量，所以他一遍遍的示范，甚至恨不得亲自上阵。好剧本的魅力在于，尽管只是一个小片段，却能够蕴含众多深意与内容。这短短的一幕中，皇权与军纪的较量，权贵与平民的差异，都被展现得淋漓尽致。好戏都是一点一点抠出来的，这句话真是太对了。有一次我们拍摄一个打板子的镜头，结果让整个剧组忙活了大半天。再聊起这件事情，我们真的需要赞赏程毅这小伙子。你们能想象到吗？为了这场戏，他真的是拼了老命的去做。程毅深知只有真打才能展现出他的真实反应，演员如果装疼，那么他的表情一定瞒不过任何人。于是他大胆地和群演们说：“兄弟们，别害怕，用力一些。”他的话慷慨激昂，听得群演们都愣住了。真是可悲啊！理想犹如丰满的气球，很美好，而现实却是实实在在的骨头。程毅这边喊着往死里打，但是群演那边却畏畏缩缩的像小菜鸟一样。你说他们是担心伤到程毅吗？其实也不全是。结果呢？因为犹豫，导致事情搞砸了。程毅躺在那里，心里一直在想：你们让你们打起来，怎么不打呢？照这样下去，观众会相信才怪。这样的场面真的很尴尬。程毅想要的是真正的痛感，而群演给的却是轻浮，如同蜻蜓点水。这种反差让人急得要死。这种情况在剧组里真的很常见，新人总是不敢尽情发挥，老戏骨看了也觉得着急，所以这部戏就是这样一步一步磨出来的。程毅这边想要表现出满腹的戏份，群演们却显得畏畏缩缩。这场戏确实颇具挑战。不过话说回来，程毅这种敬业精神也是相当令人敬佩的。明明是他自己要挨打的戏，却还主动要求加大力度，这份拼劲儿在娱乐圈里也不多见。你看看现在的小鲜肉，别说真打了，稍微碰一下就喊 NG。程毅的态度证明了他是真正的演员。这事情给咱们上了一课，演戏就得全身心投入，只有当您投入了，才能把观众带入戏中。程毅期待的是真实的，但是现实却给了他一记耳光。不过没关系，有张丰毅老师在，这部戏一定能拍好。毕竟老戏骨的实力难以置信。老戏骨张丰毅在拍摄现场耐心地指导年轻演员，他的示范与讲解让年轻演员受益匪浅。他不仅在表演技巧上给予了年轻演员很多指导，还在角色理解和情感表达上给予了很多启发。他的耐心和专业精神让年轻演员们感受到了老一辈演员的敬业精神和艺术追求。你看那个特尊敬的张丰毅老师，他在处理这种事情时，那种耐心可真让人佩服得五体投地。他不光不生气，还像个老师一样教导我们。张丰毅就毫不犹豫地从群演手里接过板子。张丰毅边打边讲解：“看好了啊，板子要这么举，再这么打。”他不光教怎么打，还教怎么站呢。你看，张丰毅示范后，大家都不一样了。程毅找到了感觉，群演们也认真起来了。虽然取得了进步，但是问题依然存在。有些群演仍然不敢用力，导致最终的打斗效果并不太理想。此刻，换做他人可能就会选择放弃。然而，张丰毅却不一样，他再次拿起板子，开始细致地讲解打板子的要领。戴头盔一定要举高，落地一定要快，要狠。他一边讲解一边演示，
那股严肃的劲头简直就像在上课一样。好的，这块给你多补一下。老戏骨的厉害之处在于，他们不仅自己的演技出类拔萃，还能带动整个剧组的氛围。最让人感动的是，张丰毅不厌其烦的示范，一遍又一遍地讲解。他没有因为自己是大牌就摆架子，反而就像个老师一样耐心指导。这一幕，我相信在场的每一个人都会记得。大家不仅学会了如何演好这场戏，更学会了什么叫专业态度。张丰毅以他的实际行动证明，戏剧是一种需要精雕细琢的艺术形式。张丰毅就没有所谓的大明星小明星这种观念，他总能一针见血地指出问题，并示范出正确答案。老戏骨的影响力可以在这里体现。张丰毅不仅自己的演技高超，还能带动整个剧组的氛围。他的行为举止都在默默无言中展示着什么是敬业精神。你发现了吗？由于这件事，整个剧组的氛围发生了变化。群演们不再胆怯，诚意的表演也更加精彩，甚至连导演也对他露出了满意的笑容。说到底，演戏不就是要真实吗？张丰毅通过自己的实际行动证明，要想把戏演好，就必须充满热情地投入100%的精力。无论是主角还是群演，每个人都是必不可少的。这件事给我们的启示是，无论从事何种工作，专业的态度是至为关键的因素。虽然群演们对工作的顾虑可以理解，但不能成为消极怠工的借口。张丰毅等老戏骨的敬业精神，才是每个演员应该学习的榜样。